好了不好了，西里刚买的蜂蜜被偷吃了，蜂蜜瓶子上留下了舌头舔过的痕迹，到底是谁偷吃的蜂蜜呢？西里让丑丑帮忙破案，究竟丑丑有没有找到谁偷吃的蜂蜜呢？除此之外，今天还是小美丽主演的《金牌饲养员》播出的日子，究竟有哪些精彩的故事呢？别走开，我们马上开始喽！大家好，我是稀里哗啦的哗啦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石，欢迎收看我们的《绿野寻踪》。稀里，节目都开始了，你在哪儿呢？是，哎，西里，你这是在找什么呀？蜂蜜，我的蜂蜜被谁偷吃光了？一点都没有留下。西里，西里，你别着急，你好好想想，蜂蜜瓶里有没有留下什么痕迹呢？对了，好像有。小石姐姐，谢谢你提醒。西里，西里。你可以找丑丑帮你在外面找，我和小石姐姐呢帮你在屋里找一找。谢谢你们，我要走了。啥？这就走了？看来我们今天是来破案的，看看是谁偷吃了蜂蜜。丑丑正在大树下睡觉呢，快别睡了，西丽的蜂蜜被偷吃了，你快点起来帮他找找吧。丑丑睡得真香啊，西里只好给丑丑提供线索，也就是被舔过的蜂蜜瓶。丑丑仔细看了看蜂蜜瓶，这瓶子上的痕迹明显是被长长的舌头舔过之后留下的。不过动物园里这么多动物，丑丑上哪儿去破案呢？丑丑丑丑，据可靠消息，偷吃蜂蜜的动物锁定在鹦鹉、小老虎和黑熊中。我这里有一些吃的，你想办法让他们张张嘴，看看他们的舌头，再跟蜂蜜瓶子上的痕迹对比一下，应该可以找到谁偷吃了我的蜂蜜。虽然丑丑得到了线索，也锁定了偷吃蜂蜜的应该就是鹦鹉、小老虎、狗熊中间，但是要破案啊，还得动脑筋。丑丑挠挠头，准备去破案了。也不知道是谁偷吃的我刚买的蜂蜜。西里，你不是给丑丑提供了线索，让他帮你找找了吗？对呀，西里，别着急，丑丑呢，通过痕迹的对比，一定会找到是谁偷吃了蜂蜜。这下丑丑应该是到了鹦鹉家，看看是不是鹦鹉偷吃了呢？第一个有嫌疑的就是鹦鹉。丑丑首先来到了鹦鹉的家。鹦鹉看上去很无辜的样子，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，还在一起聊着天玩耍呢。如果是鹦鹉偷吃的，那它的舌头大小就该跟瓶子里的痕迹差不多大，可是要怎么让鹦鹉张嘴呢？这可难倒丑丑了。西里刚刚不是给了丑丑一些花生瓜子儿吗？嘿，看来鹦鹉对花生很感兴趣，咔嚓咔嚓的吃了起来，吃的可香了。快看快看，鹦鹉在吃东西的时候露出了舌头。不过丑丑仔细一看，鹦鹉的舌头小小的，尖尖的，跟瓶子上的痕迹明显不符合，鹦鹉的嫌疑解除了。原来不是鹦鹉呀，鹦鹉的舌头很小，跟瓶子里留下的痕迹不太符合。
那谁的舌头能舔出那样的痕迹呢？哎，你们快看快看，丑丑又找到了谁？第二个被怀疑的对象是小老虎。接下来，丑丑就要想办法让小老虎张嘴，看看小老虎的舌头到底长什么样。丑丑这回给小老虎准备了肉。小老虎看见肉之后，很快就扑了过去，一口就把肉吞了下去。哎呀，动作太快了，没看清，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丑丑想了一个别的办法。不是要看清小老虎的舌头吗？丑丑知道小老虎爱吃肉，并且小老虎还在喝奶。于是聪明的丑丑把肉沫、奶涂在瓶子上，让小老虎来舔。小老虎被瓶子上的肉味和奶味吸引了，一过来就张嘴舔了起来。小老虎的舌头没有那么大，就这样，小老虎的嫌疑也排除了。稀里哗啦，你们两个仔细看，老虎的舌头上有倒刺，这好像跟蜂蜜瓶上留下的痕迹也不符合。也不是小老虎偷吃的，那就只剩下最后一个怀疑的对象了。没错，应该就是他。其实到现在，案子就可以告破了，排除了鹦鹉和小老虎的嫌疑，那偷吃蜂蜜的一定是黑熊了。不过，为了证明确实是黑熊偷吃的，丑丑还是来到了黑熊的家。丑丑，你好啊，你怎么来我家了？是不是又给我带好吃的了？难道是我最爱吃的蜂蜜吗？黑熊啊黑熊，这还没有开始调查呢，你就自己说漏嘴了。不过丑丑还是认真严谨的拿出了蜂蜜瓶子，准备比对一下上面的痕迹。还没等丑丑准备好呢，黑熊就已经把蜂蜜瓶抢了过去，开始大口大口地舔起来了。哎呀，丑丑，可别浪费了，上次我没舔完，这回呀，我得把瓶子上剩下的蜂蜜都舔干净了，真好吃，真甜呐。原来蜂蜜真的是黑熊偷吃的，确实跟瓶子上留下来的痕迹一模一样。不过丑丑还得帮西里问问，为什么黑熊要偷吃蜂蜜呢？我对不起西里，可是蜂蜜真是太香了。那天我没忍住，看见蜂蜜放在那儿，我也不知道是谁的，就拿起来吃了。我不是故意的。丑丑听见黑熊主动承认错误了，也就没再继续追问黑熊。案子破了，丑丑也可以和西里交差了。原来偷吃蜂蜜的是黑熊，我要去找他。西里，你别争斗，你忘记了，黑熊最爱吃的就是蜂蜜。对呀，黑熊也说了，他不是故意的呀。哎，好吧，那就当我送给他的礼物了。下回要吃之前一定得告诉我，害我这么着急。黑熊啊，知道错了，也跟你道歉了，你就原谅他吧。我觉得啊，我们这次能破案，多亏了丑丑的仔细观察。你们发现没有，不同动物的舌头也是不一样的哦。对呀，舌头留下的痕迹也是不同的。那不同的舌头有什么不同的作用呢？这个问题嘛，还是问问林伯伯吧。老虎这个食肉动物，
它的舌头啊长是长，上面呢还有很多很多的骨质状凸起，就是说我们这舌头好像有刺儿似的，所以说它是为了舔骨头上的肉，并且呢从食性上讲，老虎根本不喜欢蜂蜜。那我们再看这鹦鹉，鹦鹉的舌头啊又厚，哎又短，所以说不会留下那个痕迹，因此这鹦鹉也不是。那黑熊的舌头还长，并且黑熊啊真是的喜欢吃蜂蜜，当它吃到蜂蜜，糖分对于它能量的补充是非常非常多的，因此呢这件事儿肯定是黑熊干的。小白兔，红眼睛。哎，小兔子。哎，干嘛呀？小美丽，别动，别动。这是给我的礼物吧？这不是给你的，这是我的重要道具。道具？对呀、啊，我要拍一个新戏。新戏？小兔子是戏里重要的道具。哎，我想起来了，你前两天是不是去见祖了呀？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小美丽，嗯，你要当大明星啦。哎呀，小美丽成了大明星会不会就不给我做肉包子吃了？还没开拍呢。不过现在真的距离我的明星梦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了。你拍过戏吗？当然了，在我很小很小很小的时候，我被星探发现过，我还上过电视呢。那个时候我就决定，我长大了一定要当一个明星，还要当那种很有名的大明星。哎，我打断一下啊，你演的是什么角色啊？小时候我演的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角色，女六号怀里的小宝宝。哎，小婴儿，小宝宝，这怎么说也是我梦想开始的第一步啊！哎哎哎，这一次呀，我演的可真是一个特别重要的角色啊！金牌饲养员。金牌饲养员？那你会演这个角色吗？我这不好久好久没演过戏了吗？所以我正练习呢。练习，行，别动。兔兔，小兔兔。倒霉祥，笑什么呢？哎，女王，能不能让我好好睡个午觉？女王陛下，好消息，好消息啊！从你嘴里能有什么好消息？女王陛下，您不知道，小美丽要去当明星了。小美丽当明星啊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哎呀，您接着听我说呀，小美丽要去演一个金牌饲养员。金牌饲养员？对呀，你想啊，金牌饲养员每天
跟谁接触最多呀？当然是动物啦。哎呦，可以呀、啊，倒霉祥，没想到你也有聪明的时候。不错，这是个好消息。那女王，咱们接下来该怎么办呀？刚夸完你就露馅儿、不能让他去当金牌饲养员，得咱们去演金牌饲养员呀。对呀，那咱们谁去演呀？哈哈，倒霉祥、你表现的时候到了，我要把你打造成一个金牌饲养员、到时候整个动物世界就都是我的了。哎，你不是要演那个金牌饲养员吗？以前小柯当过饲养员，这事儿他拿手。对呀，你干嘛呀？这一惊一乍的，怎么没想到？哎，小柯、你最棒了，你最厉害了，你是我们这儿最帅气的野卫士，你是最有经验的金牌饲养员。小柯，你就教教我，教教我吧。这话说的确实没错啊。作为一个专业的动物园饲养员，你每天都要和各种动物做亲密接触，所以小美丽，你一定要有足够的胆量。胆量？我们要改造小美丽。改造？那我宣布，小美丽改造小组正式成立。小柯，你那么有经验，你当组长。好，组长好，组长好。我当副组长。副组长好。稀里哗啦。你俩是军师，军师好，军师好，军师好。我宣布，改造计划第一项，练胆量。小妹妹，哎，稀里哗啦，和我回屋研究。收到。怎么都走了？我才是主角，好不好？他们刚才说，要想当金牌饲养员，必须要先锻炼胆量。胆量，可是这个胆量怎么锻炼呢？胆量有了，倒霉祥，你去一趟黑熊家。黑熊家？不好，老虎家，也不好哈，狮子家。算了，这三个你选一个，你去弄一些他们的皮毛回来，我要做试验用，顺便考验一下你的胆量。这什么这？刚才谁说要完成任务的？你还想不想吃鸡腿？鸡腿？你还想不想超过小美丽当金牌饲养员了？你还想不想助我一臂之力掌控整个动物世界了？你是，遵命，我的女王陛下，我这就去办。哎呀，这女王陛下让我来练胆量，这黑熊、狮子、老虎，哎我。到底先去哪家呢？哎，黑熊家。不行，这黑熊家我去过呀，之前这黑熊太厉害了。狮子家。不行，这狮子是吃肉的，也挺恐怖的。老虎家。哎呦，疼死了！哎呦，小美丽，小美丽，我们来帮你了，小美丽，小美丽，林伯伯，小柯。你干嘛呢，扮成林伯伯？从现在开始，为了帮助你，我就是林伯伯的替身了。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我们是小美丽计划改造小组的。你看，我们的计划第一项就是练胆量。我们总不能把野生动物带到咱们家里来吧？当然了，这也不允许，是吧？我就想了，林伯伯最有威严。你最害怕林伯伯了。胡闹，你们这就是胡闹。我哪是害怕林伯伯呀，
我那是尊敬林伯伯好吗？哎呀，为了制造紧张气氛，我都没敢出来。那你的意思就是我们这个计划不太好？这简直太不好了。小柯，你还什么组长？小明白，你还副组长呢？你们就是胡闹，简直太糟糕了。那看来胆量不是这么练的呀。那这么说，林伯伯也没用啊。谁说我没用啊？林伯伯，是小柯说的。林伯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您听我解释啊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是那个小美丽要当饲演员的事儿吗？要做一个金牌饲演员呢，有很多很多的条件。第一个，你要有爱心，还要有耐心，同时呢，还要有一定的动物学知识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啊每天用你的爱心跟动物打交道，同时呢用你的知识很好的饲养它们。所以说呢，作为一个金牌饲养员呢，要求的条件呢也很高，但是只要你努力，就是能达到的。哎，这个魔镜。你就去爱心小屋去打探，看看他们是怎么训练小美丽的，你就当偷个师。我明白林伯伯的意思了，就是让我多亲亲动物。我过两天就去。我陪你去。我也去，我也去，啊啊、我也去。我看看，我看看。倒霉祥怎么会在爱心小屋门口啊？肯定又是飘飘女王来捣乱了。小点声，小点声，小点声。这万一让倒霉祥知道我要去当金牌饲养员，万一他也去了，没有那么多万一，我们不会让他得逞的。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呀？那这就得看稀里哗啦的了。哎，看我的，看我的，稀里哗啦，噼里啪啦，滴里啦的变。哎，这个。他们不是在培训小美丽吗？怎么没动静了？对，这是万能药水，对吧？对。你们就看我的吧。小美丽啊，那个我们接下来就不用去训练什么什么什么胆量了。稀里哗啦这啊发明了一瓶药水，这是万能药水，只要滴到液体里就会产生好多的泡沫，周围的人就能精通动物语言，并且呢还能跟动物亲近，就是特别的神奇。接下来还有一道工序啊，就是需要拿到外面给阳光照个五分钟。好，我现在拿出去了啊。万能药水啊，晒五分钟。神奇药水。神奇药水终于到手了。制作
做这种药水需要以下三个成分。哎哎，女王陛下，女王陛下，哎，我得到了一个宝贝，这个金牌饲养员的角色肯定是我的了。嘿嘿嘿，怎么可能？就你吹牛吧？哎，你刚才进来说什么？宝贝？哎，对对对，女王陛下，哎，就是这一个。这个呀，哎，是绿野卫士哎他们研制出来的药水，哎，只要哎滴到这些液体里面，他们就会产生神奇的烟雾，让周围的人都会精通动物的语言，而且和动物也更加的亲近了。嗯，还真是个宝贝，我看看。哎哎，啊，这么样一个好的宝贝，真是得来全不费工夫呀。我得先试一下。哎，试一下，试一下。你靠这么近干什么？走开，走开！臭死了！啊，任何液体滴进去。啊，那这是什么？你还敢笑？女王陛下，倒霉香！女王陛下，倒霉香！你给我站住！这飘飘女王和倒霉祥啊，估计也来捣不了乱了。嗯，咱们就进行小美丽的改造计划第二项。是什么呀？演技大考验。演技大考验怎么考？我想想啊，哎，小柯，你去把那箱吃的给拿来。吃的？你等着啊。吃的？拿吃的。就那些，就那些。哎，我看看，我看看，呵，这么多吃的，什么呀？这是稀里哗啦流着过冬的吗？不是，不是，这是给小美丽准备的。给我的。对。哎，我看看，我看看，嘿嘿，这么多吃的。来，我们现在来模拟一下动物园的情景啊。哦、小美丽，你去喂动物吧。哪有动物？唯一那只小白兔，我还给送回去了。哎呀，这是演技大考验，考验你的是演技，你得想象，好不好？我想象，嗯，我喂谁呢？哎呀，现在你就是金牌饲养员，我才是金牌饲养员呢。哎哎哎，你作为组长不好好安排，不知道怎么考验小美丽演技就算了，还在那插话，你就负责配合就好。我配合，那没问题啊。我以前就是饲养员喂动物的呀。嗯，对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不同的动物有不同的习性，好了，吃不同的动物。你现在起，你不许说话，你就演动物。来，小美丽，开始吧。你开始找啊。是的，你就开始演呀。小柯，你演的这是什么呀？你们不是不让说话？告诉我，你演的是什么呀？你演的树袋熊吃个橘，树袋熊不吃橘子。这树袋熊吃什么呀？桉树叶。桉树叶。桉树叶。别找了，美丽肯定没演。哎，小明白没有？我怎么演啊？哎呀，小美丽，这是考验你随机应变能力的。哎，算了算了算了，换下一个动物吧。就是的，小美丽好歹演过戏，这能力不用考了。行，我给你演一个吃素的哈。快看好了，看好了，看好了，他开始了。你干嘛去啊，小柯？你干嘛去啊？这。你瞅这是什么动物？这是什么呀？这么高你猜不出来吗？这，哎呀，这啊！你快，长颈鹿。哎，对，长颈鹿我知道呀。长颈鹿不吃橘子，对。长颈鹿吃菜。哎，长颈鹿吃菜。哎，高点，高点，你快点，我胳膊都酸了。吃啊！我哪有这么当心？哎呀，累死我了，累死我了！哎呀，那不，哎，怎么当的饲养员呀？哎，你先缓缓啊，先缓缓，再换下一个动物，好吧？哎，大象我知道，想吃个橘子。大象一口就吃掉了。大象快吃不饱！吃！大象！
死了，这个饲养员太不容易了。哎呀，我这个年纪达标了吗，小明白？达标了。据我观察，你已经具备了演员的专业素养。太好了，小美丽。啊，你下次碰见导演，问问下部戏我也演一下呗。你能演什么呀？演动物呗。哎呦，动物！哎呀，对对对，动物。小美丽出去了这么久，也该回来了吧？哎，我算算啊，应该就是今天呀。哎，我们的大明星小美丽回来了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，准备好啊！一二，小美丽，最棒，最棒，你最棒！小美丽，最棒，最棒，最棒！他怎么不太高兴是啊？我，你别我的呀！你那个金牌饲养员什么时候播出啊？对对对，快告诉我们时间。那个稀里哗啦啊，你们随时关注着啊，我们随时在看着呢，时刻准备着。接下来您将欣赏的是大型节目《金牌饲养员》。快，别走开，广告之后精彩就来。哎呀，真扫兴，刚开始就是广告。哎，没事，他是让我们好好准备，来隆重的迎接小美丽出场。对，哎，小美丽你快来吧，位置已经备好了。零食已经吃完了。你坏了。小美丽，你怎么这还没开眼呢，你激动什么呀？哎呀呀，小美丽那肯定不是激动呀。我对不住你们，你们帮了我那么多，又帮我演技，又帮我当饲养员，还帮我考胆量，可是我觉得我演的还是不好，可能都没有镜头，你们别看了，别看了。哎呀，多大点事儿啊！别哭了，别哭了。不管你演的好不好，不管你有没有镜头，在我们心里啊，你永远是大明星啊。我们绿野卫视是一家人，就别谈什么帮助不帮助了，对吧？哎，小美丽，你是我们最美丽的小美丽。嘿，小美丽，你是我们最厉害的大明星。接下来，请继续欣赏《金牌饲养员》。开始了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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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小美丽，你快出现了，快来看呀，别哭了。哎，我看见了，你们看，那是小美丽，小美丽的镜头。哎，在这儿，在这儿。哎呀，你怎么又哭了？我就是想谢谢你们了。哎呀，快看吧，你看小美丽演得多好呀，演得真好。哎，好棒啊。西丽，这是我和花拉送给你的蜂蜜，这回呢要保管好了，好不好？谢谢小石姐姐，谢谢花拉，一会儿我们一起分享吧。我可以用蜂蜜就着我的肉包子吃。花拉，你就知道吃。好了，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下周同一时间有更精彩的节目等着你们，我们不见不散了。再见。